好，然后我们这节课我们来学一下那个标签的一个配置使用。标签配置使用的话呢，我们来那个先简短看一下它的一个介绍。就是考虑着我们的名字使用标签，我们可能要给我们的标签呢重新命名。然后为什么呢？就是说我们要去进行整个去控制我们的一些标签。一些最常见的一些用例呢是什么？是删除一些不必要的指标。比如说那个大家然后我来给大家。看一下，你像那个1775吧，8080，那么随便找一个来看一下。大家看到，然后的话，那个它这里面的那个信息的话呢，matrix 值是相当的多的。我们那个去直接看那个 permit 上面的，大家看一下，它这些那个 matrix 值。这边是一个值，然后是相当多的，所以说这有的时候呢，我们可能并不需要一些这个，假如说这些指标，我们不需要这个指标，然后的话呢，有可能就需要把这些没用的指标，然后进行删除。它那个有一点那个类似于，然后那个我们那个前面讲过的一个去删除，去过滤，也就是说那个我们去那个提取信息的时候呢，就那个拉取这个度量值的时候呢，我们可以去拉取我们感兴趣的。但是的话呢，你想，假如说我们这个监控的指标特别的多，你可能你这时候你就需要，每一项都要去自己去定义，这样的话呢，可能就是，有的时候，有点不太好实现，这时候的话呢，你假如说只是想要其中的两三个不想要，这时候的话呢，你都可以，使用这里面的，就是删除不必要的指标，也就是说全部拉回来之后，然后那个你又不想要，又不想要，然后的话，你都可以那个把其中的几个指标然后进行删除，而其他剩下的指标呢都保留，这都要删除的。还有呢，就是一个从指标中删除敏感或者不需要的标签，这个是删除指标。指标是什么？指标的意思说我们的一个度量值，也就 metric 值，这一条信息就为一个指标，这里面这也是一条那个指标，你说就是要一条度量值。而标签呢，标签的话呢是指是哪里面的？指这里面的，像这个 image 等于什么，name 等于什么，这都是指的是我们的一些标签。像一些敏感标签，也就是假如说，我们来看一下。我们的那个就打个比方，像我们的一个或者是 Docker 版本，然后或者是我们的一个内核版本，我们这时候那个不想让别人看到，然后这时候的话呢，我们都可以像这些，假如说这是一些敏感数据，我们可以先把这些标签，把这个标签删除掉，或者是说把这个标签进行删除掉，而不是说把这整条的metric 值删掉，整条你删除整条指标的话，也就是说把这整条记录都删掉了，而我呢，只是想把这一条记录这一条，然后标签不要，这时候的话呢，你都可以要。使用这种方式就是删除不需要的标签，还有什么？还有这个添加、编辑或修改指标的标签值或标签格式。所以说有的时候呢，现在是什么情况呢？就是说，你假如说这个 ID，你感觉那个看着那个不是那么美观，那个不是那么友好，你这时候想把它这个标签值，然后去给它改一下。所以说这时候呢，你都需要进行，然后编辑一下，或者说你想的，然后生成一个新的一个 matrix 值，或者生成一个新的标签，在里面再给它加一个新的标签。然后的话都是可以的，或者是你把这 ID 给它改成容器 ID，就是那个看得更明显一点嘛，所以说那个这都是可以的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然后的话修改的方式呢主要有分为两阶段，一种是什么？一种是来自服务发现的目标，这个是什么意思呢？也就是说这个是然后那个没有花之前，也就是说那个在它这个在这个，假如说你看我们这个174这个节点，这个8080的端口是什么？8080的端口，是指的，我们来解释一下，我们这个容器，PS，包括 PS 档，也就是说，那个在它收集数据的时候呢，在这个里面它收集数据的时候，就已经把那个标签值的信息已经更改了，这时候的话是在这个阶段进行完成的。所以说那个我们还没有去那个去拉取它的一些 matrix 值之前，然后进行更改的，你可以在这里面进行更改。然后的话还有一个是第二阶段，第二阶段的话就在呱呱之后，也就是说是那个 scrap 之后，scrap 这个之后是怎么回事呢？就是刚才我们说的这种方式，就是说那个把信息已经拉取过来了，然后你这时候呢拉取过来之后再进行修改，然后进行展示。这时候的话呢，所以说那个这是两种不同的一个阶段，然后进行完成。这里面可以看一下，那个variable config 之前，还有一个matrix variable config 发生在呱呱之后，这是那个两种不同的方式。
好，那个，我们来看一下，一些示例，我们来看一下。第一个是那个删除一个 matrix 值，也就是说把一条记录，把一个度量值，然后进行删除掉。我们来看一下。然后的话呢，下面这些是那个表达式的一些语法，大家的话，然后。要想更深入的去那个学习的它的一些那个语法的话呢，大家可以去看一下。我来给大家演示一个简单的例子，就是一个把这个 matrix 直接进行删除掉。大家可以看一下，然后这里面是，我们来配置一下 etc parameters，然后的话也是在 Docker 上面。在这个任务下面，也就是说只针对于这个 Java 工作，这个工作那个，来看一下啊，source label，也就是说原标签，也就是说那个拉取过来的时候没经过任何修改的一个标签，它这是匹配的原标签是哪一个？是一个大家可以看到刚才以前我们也说过，两个下划线开头的是一个内置的一个标签，然后的话它是指的是一个名称，名称的话我们去匹配，这是一个分割符。这个分割符的话呢，是这里边在我们这个示例中呢是没有作用，因为什么？因为我们这里面这个标签只写了一个。那个你假如说有多个标签的话呢，那个你可能会那个一逗号分割啊，然后这个时候的话呢，这个选项才起作用。我们后面这是一个整的表达式。我们来看一下，这个和我们前面写的一个很类似。我们是 containers 杠 task 杠 std，然后这那个我们这两个匹配，也就是说它的名称是这两个的，然后我们那个自得执行它的一个操作，container 的杠memory file lures 杠。然后我们执行的一个动作，action，然后是 drop，是删除，然后的话，那个都定义完了，就是说，这两个名称为叫这两个名称的，然后我们都进行什么样的动作？就是一个删除动作，把这两个 matrix 值进行删除。现在的话，因为我们那个还没有把它热载入，也就是说我们那个配置，然后没有还没有让它还没开始生效，我们先去看一下。先去看一下这两个 matrix 在不在，然后容器的话 task，来找一下 st，看到这里，大家看到，然后这是它的一些信息，然后另外一个是一个内存失败的总和，内存失败的总和，大家看到，然后这是。这些那个配置信，这是这些 matrix 的信息，而我这时候呢都不想要这一个，那个这个 matrix，这个名称的 matrix，我们这时候的话呢就可以，把它进行那个删除，这时候去看一下，plo，plm，然后我们去那个载入一下我们的配置，杠 hub。然后是，9268。好，这时候我们再去看一下，大家那个稍等一下，我们再去先去直接先换到那一个 task，这应该是没有，有可能没有发新，我们这个回到我们这样一个状态。matrix 值 task state，等一下，我们看是不是这没有发新过来。我们去看一下它配置文件有没有生效。
大家可以看到，从这里可以去看一下它的配重键。Dock，大家可以看到，然后它这里面的话应该是没有生效的，应该可以看到那个 Dock 下面，然后没有这个配重键。我们来看一下。Permissions。Hover 9268应该是没错的。大家看到，然后的话，它是一直没有生效，没有生效的话呢，我们去检查一下，看哪里写的有问题。刚开始的话，那个大家给说的有一个工具可以去检查一下它的一个语法，我们 check it，来看一下它的帮助信息。我的话应该是 check it，检查一个它的配置文件，大家看到有个语法，后面是指定的一个配置文件，然后 check config，然后是 etc，大家可以看到，然后的话是哪里错误？说我们的是30、31、32、33行都有问题，我们来去看一下。30G，大家看到，然后从这里都开始有错误，他说我们刚才配置的是有问题的，我们来去再去检查一下。我们来对一下，是不是哪里写的有问题？一个静态配置下面的话，大家看到，然后这里面那个matrix 就是 vlabel 标签一个 config，也就是说我们的一个标签配置和还有一个。我们那个 matrix 值的配置，然后在这里，然后配置有问题，那我们这里去添加一下，看到，然后这个里面的话给它缩进，然后的话比较好看一点，t matrix label label configs，然后它是和我们这一个都是对应的，它是这一个级别的。我们下面的话，再给它往里面放一下，然后下面的话又是和这一个是平行级别的。好，我们来再保存一下，那个再去执行一下，我们再去那个检查一下的配重件，看这里有没有错误。check config，现在的话是成功的。成功的话，我们来去再重新载入一下配置。q 杠 help 9268。再看一下，大家看到，然后从这里可以看那个配置信息里面可以看到，现在的话我们配置信息是不是已经那个载入进来了？再进来，我们再去看一下，找一下看有没有。这里，这里还有在显示。我们再去看那个检查一下另外一个，应该是把它丢掉的。我们来看一下啊，那个 Mary file。这个里面是已经，它这里面是已经没有信息了。我们换一个，这个是有的，然后 select，memory，400总数已经那个没有信息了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，这个为什么有？task，container task status，大家看刚才的话应该是一个缓存信息，所以看我们这里面是已经没有了，看到。现在的话，你都是那个已经查询不到数据了，所以那个这时候的话呢，就相当于那个把我们的这一个那个 matrix 值进行这两个 matrix 值进行删除，大家可以看到，然后这样的话，它都相当于一个表达式，这个表达式的话呢，就是相当于要匹配这两个模式。我们指定的假如说多个元标签的话呢，我们需要使用的这样一种语法，也就是说把多个表达式进行一个分开。我们来看一下啊。也就是说，那个
你想 v 这是一个表达式，然后我们要指定一个多个表达式的话呢，我们后面要使用分号，然后进行把它分开。就说那个这是一个怎样去删除一个 matrix 的值，要删除多个的话，你都可以使用这种方法。好，那个我们来看的一个更换标签，更换标签的话，那个这是那个怎么更换的呢？就是说把的一个原标签是一个ID，然后的话呢，我们把它的一个标签的话呢，大家看到，然后去那个匹配那个这一个标签，匹配完之后，把它这个值呢，然后取出来之后，然后就匹配给谁？匹配给这个container ID。来看一下，我们把这次我们把它加到哪里去？我们把它加到一个Docker 里面，还是在这个节点下面来看一下，原标签。source label，然后我们这次是匹配的是一个 ID 信息，表达式 rejects，然后我们是一个cool policy，然后的话这个是应该是之前做的实验是cool policy，我们这边的话应该不是的，我们去看一下。我们随便找一个，大家看一下呢。然后我们匹配哪一个呢？匹配的是这个，ID 后呢，它的值是什么？它的值是一个，是这一个。也就是说，我们那个是怎么样一个操作呢？我们来先讲解一下，就是这个 source 标签的话是一个 ID 的话呢，我们这边是一个匹配的话是一个匹配它的一个值，那个把这个值那个进行那个匹配上。匹配上这一个值之后呢，我们这边因为是我们是使用的是 Docker，所以说那我话呢，我们这边的话都要改成把这里改成一个 Docker，改成 Docker，然后会匹配上这一串字符是这一串字符。匹完这一串字符之后呢，它把它然后放到哪里去了？放到一个 $1 上面，$1上面，然后这个 $1 然后会复制给谁呢？复制给我们一个新的标签，一个 container ID。然后我们下面然后是那个 make 指令，然后它的一个它的一个动作的话呢，它默认是一个进行覆盖进行替换。所以说呢，我们即使我们那个没写它的动作，但是它是有一个默认值的。我们来看一下，所以说这里就是一个 Docker，那个，好，刚才那个我们把它清掉了，我们再重新来，刚才我们是操作到哪里了？操作到。source label 是杠 ID，因为刚才的话我这个页面已经关掉了，可能没有保存起来，所以说我们这里再重新来一下，然后我们执行一个 ID，然后匹配，rejects，然后我们匹配效果是一个Docker，然后里面是 A 到 Z 的一个字母。A 到 Z，然后零到九，零至九一个数值，然后的话是最少一个，那个大家看到，然后这个分号的话是代表什么？我们后面假如说有多个匹配模式的话呢，我们这时候都需要用分号进行分割，而我们这里面只有一个匹配模式，我们所以说我们这个分号的话，写不写都是可以的，我们这里边那个写上吧，replacement。然后到了一，然后我们那个替换的目标是什么？tag 的 label，然后 contain 的 ID，来看一下，我们去那个检查一下语法，check config，然后 etc，那语法是那个显示没有错误。我们来去看一下，看我们的配置文件这里有没有生效。配置文件的话应该是没有生效，没有生效的话，我们这里那个没有去这个配置，看看9268，你再来看一下，看到，然后现在的话，这个配置已经生效了，大家看一下，这一个是一个 ID，然后也是一个，看，我们这一个，然后分割符我们没有填。它默认也是，给我们自动补上了。我们这是那个是一个离分号来那个分割的。然后的话呢，
下面这个这个匹配模式一个 docker，然后的话一个目标一个标签的标签值标签名，然后的话到了一，大家可以看到那个 action 都 replace，然后的话就一个替换。替换的话，我们来去看一下，检查一下，看有没有替换过来。大家看到，然后这个 ID 的话并没有替换过来。然后的话，我们这个刚才检查了一下，为什么说这个里没有替换过来呢？就是因为那个，我们这边的话一个设置，来看一下，它写的话是不允许这样写的。然后上面写一个 source 标签，下面又写一个 source 标签。那个这样写的话，下面这一条，然后都是那个，没有起效果的。所以说我们这里时候呢，我们就把，这一条进行把它删除掉。我看一下，因为这样写的话就是一个，那个会直接会那个，乱掉了。把这个删掉，上面这个进行删除掉。要有匹配的那个多个模式的话呢，就是在这里面直接写，然后匹配模式那边 source 标签的话呢，也是在这里面去添加。这是要匹配多个的话，我们来看一下，然后我们再去载入一下。大家看到咱这个配置已经生效了，然后只保留了这一个。然后的话，我们这时候再去看一下它的一个状态，随便找一个，ID 的话，这里为什么还没变过来？你再来检查一下，source ID doc，我们来看一下哪里是有没有漏写的，source label 杠 ID。Docker，然后 A 至 Z，然后0-9，应该是没有错误的 container ID，应该是没错的。你再来看一下，好，这个 ID 值为什么没有变过来？我们来再看一下，看换一个，这个里面没有，这里面也是没有这个 ID 值。这里，这里大家可以看到，然后操作的时候又把那个多个表达式写在一起了。然后这里面是，大家看到，然后这个 ID，然后同样的没有替换过来，没有替换过来是不是这里面这个多写了？我们把它去掉。看一下它的一个配置信息，然后 source label ID，然后是一个冒号风格，然后匹配模式是 docker 零 a 杠 z，应该是没错的。听到 ID 到了一 replace，大家看到现在的话已经变过来了，那这时候的话呢，大家看到，然后它实际上它是这里是并没有替换，它只是把这个又生成了一个新的标签，大家看到。我们来，换一个其他的，来都检查看一下，这里是，它是相当于是，应该是新生成的一个标签，它们两个的值看是一样的，2 dB。container ID 零 docker。原标签是这个，然后替换之后的一个标签，然后那个把它的值，然后把它的 ID 值拿出来，然后有那个新生成的一个标签，所以说那个这里面呢，虽然说它的一个方法是默认是替换，但是的话呢，我们这边的话它并没有替换，它只是相当于把它的一个 ID 值拿出来之后，它新生成了一个标签。那个关于那个更换标签的一个职能的话呢，我们就演示到这里，然后的话呢，我们来继续往下面看，演示，然后去看一个删除标签。删除标签是哪一个呢？我们来去看一下，比如然后我们这一个，大家看到，然后的话这里面是有一个我们的一个那个核心版本，也就是说那个我们的一个这个 Docker 主机的一个核心版本。然后这时候的话，我们想把这条信息这个标签进行删除掉，那像这个 metric 的职能有想保留，这时候的话呢，我们都可以使用这种方法把这个标签进行删除掉。我们来演示一下。
然后 Docker 里面，leader，这时候把这个之前的原标签 tags，把之前的标签进行删除掉，label。之前的删掉，然后是匹配，然后是一个kernel，然后的 version，然后的 action 的话是 label drop，它这里面的话，我们就是。把它一个，把这个标签的话进行那个删除。来看一下，还在。我们看一下我们刚才那个配置，KUNKERNELVERSION。应该是没问题的，我们来去看是不是缓存的一个，换一个，再来重新执行，这里，大家看到，然后现在的话，这个版本应该是没有了，大家看到，是不是那个 kernel 版本已经是没有了？这的话都是相当于是删除一个标签。